老熊，还习惯吗？那往那边摆着。对，插门。老熊，就往你摆。哇！哇！是不是可以？哎，我上来。没事，忘掉，我们都不记得，挺好的。这个是我给你发的视频，职业就是没有失误。跳的。我自己都没想到。可以。漂亮。就是看看过瘾。哦。好嘞。看，好的。直接选择左学一下。太好了。哎呦，好，不好意思。哎，这规则不允许。好。打不行，等会儿可以打，等会儿这样，对，是白球，是摆的太刁钻了。接一下。对，这样，你现在不对，这样子，好。很好。好。看。硬性点手。好吧。我又抬了。进了，当周特进了，没错。我们快来1、2、3，一个拿一把，欢迎！陆星辰，我自己走了。去哪儿了？你好。别管了，走！你说我去哪里？李阳，求他帮我！不要问，知道他是谁吗？孟小冬的妹妹。这真的还是你照出来的东西。哎呀，真甜啊！我就是那种铿锵有力的。嘿，一字一对哟，来唱。模仿前面的。在干什么？我真的演的你爸爸，你问导演吗？啊，看谁呀？演的你爸爸呀。叫梦雨，好不好？叫我一声，给你个红包，好不好？这都太幼稚了。哼，我们学校在学不许诈骗。我躲了。开机。您还没躲开啊？哪个先生？第一下。我了。没躲开。是吗？我好着呢，人家失忆了，不再来一场。听着啊？真的吗？好了。好的，朋友们。有些和我说自己很好哄，买点好吃的，想可以拿樱桃。真倒霉。行，我给你买。你说什么？下门课就有多苦。
随便聊点什么吧，就没话说。没搬家了，出头了。冲过去抱他呀！他同意，他喜欢我。添加了。哦，不能被羊球碎。你们考虑你旁边这个人的心情。喂，现在没法叫救护你看，这孩子。那我要好好想戏了，现在调两姿势啊。1分多哈。哇，一会儿他俩对视的时候那家，马上我把那降下来啊。Easy, Chinese way。啊，真的漂亮。对啊，来，看，看到这里没有？我就说我可以，让人不信。全进去，全进去。不要太完整，你自己看。我这个咬的是硫磺的。那这个也是这样吗？我跟你讲，贴在背上。蛮高的。从他两只手。帮你帮忙。这个泡它那个位置，我就是要找它那个位置。对，挖一点点，拔一点，拔一点。对，这样接太多了。对。好，我知道。好 ，OK。对。对啊，你们飞起来。对。上马。你不用，你啥也不用动，你就把手放在。对。哪个小男孩害怕放飞机的？他的牌子肯定没有我等级高。这么整是吧？哦，不好意思。你跟哪个小男孩害怕放飞机的？哎呀，对，出现情感危机，或者啥的。啊，是吧？最近可不止一个人追我妹哦。哥，是吗？当然，其中一台是超话主持人哦。你别听他瞎说。他的牌子肯定没有我等级高，走吧。你先车呢？你会追？哦，不好意思，这不能说话。哦，这么整是吧？哦，不好意思。以前一定在那辆车上，气死我了。你别给我镜头了，求求你了。我们见过好几回了，腻了。让大家不知道我去干嘛，真的以为我是有事儿还是干嘛，是吧？他们给你的上线箭头。老鹰。黄金手鱼嘛，都在这儿。摸耳朵，摸那边我看不见。哎呀！我给你开机，然后我再进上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赵导演，那现在目前看的可以吗？我去当演员了。快，你吃过就算我们吃过了，我们觊觎这个鸡1天了。就是你了。慢慢吃过就当我们都吃过了。什么导
吧，我也。麦麦是不会想吃，吃了不会让我们更快乐，你吃了让我们知道双倍快乐。啊，张嘴吃啊！快点吃一口。啊！你尝尝这个甜辣的吧。我就没法喂你了，你自己拿手套，你从麻烦你。吃一个吧，来，我给你戴手套。啊，我快点过来。我帮你拿进去吧。啊不，我多不好意思。选一个，就当我吃了，就当我们也吃了。啊，那我随便一个鸡翅在哪里？麻烦了，结果拿一下就当就吃了是吧？吃吧，拿手这样直接吃了。